第二题好了，第二题在第8页的地方哦，看一下，如图二所示量，它只给你一个条件，就是最大弯矩，它是最大负弯矩的4倍，然后要你求 L 的长度，就这样。可能第一次看你会觉得哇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好，题目就是画成像黑板这样子，但是我们可以简化一下。他说此量，他其实已经聚焦这个量，其实就是他讲这一段呢 A 到 D， 哦，他在讲上面这一段的量，然后他跟你讲说，它的最大正弯矩为最大负弯矩的4倍。好，我只知道这个题目，但我只知道这个条件，但是一开始我觉得对我来讲还是很抽象，那怎么办呢？如果你真的觉得很抽象，你可以把简历弯矩图给画出来，这样就比较容易，比较简单，会比较不会那么抽象。好，所以呢，一样你要先求类似求支撑的反例，你可以把 B 跟 C 看成支撑。好，所以第一个我要先算 B 跟 C 的反例是多少。好，这时候呢，你可以发现那个结构是对称的，然后它的外力也是对称的，所以你可以得到什么结论？所以结论就是它的 RB 跟 RC 会一人一半嘛，我这样就可以省去很多的那个计算的步骤哦。所以它的一人一半嘛，我把它的距离给它再标一下。哦，所以你简化为这样子之后呢，你 RB、RC， 你就可以透过 summation Fy 等于0，然后你又知道 Rb 它会等于 Rc， 就一人一半嘛，就会等于全部量受到的垂直载重的一半，所以就变成1/2的10加2L， 再乘以20，这个是 L。好，所以透过这个式子呢，你就可以把 Rb、Rc 的力量给它算出来是100加20L。
单位呢是千牛顿哦，向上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开始画简历弯曲图了。但画简历弯曲图的时候，我会建议你先把这个图先它的载重的力量先把它画起来，然后简历图画在下面，弯曲图跟着在下面。因为为什么要这样子做呢？因为这样你才有办法可以对照你画的是对的还是错的。好 ，OK， 所以我们现在就要这样做哦。好，简历图，单位是千牛顿嘛。好，所以一开始要怎么画那个简历图还记得吧？好，一开始呢，先往下嘛，往下多少呢？就是5公尺乘以20，100，它是直线的哦。再来呢，往上跳100加20L， 你这里是-100嘛，然后再加100加20L 就变成正20L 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呢，你要再走这一段的距离，2L 乘以20就变成40L， 所以你要再扣40L 下来之后，这里就变成20L。我画大一点。好，这个20L 是负的哦，然后你再往上，负的20L 再加100加20L， 它就会剩下100。最后呢，你5公尺乘以20，100，它再扣100就回来了嘛，就0。OK， 没错哦。所以简历图这样画 ，OK 哦。再来画弯曲图。好，弯曲图呢，注意哦，小心哦，这里有个集中弯曲哦，集中弯曲。弯曲图的单位是千牛乘上米。好，集中弯曲它是顺时针，顺时针50，所以一开始在这个端点的时候，它是往上跳50哦。然后它要扣掉这一段的面积，这是负的嘛？正，负的，正。好，这个面积呢，怎么算？2/4底乘高嘛，三角形2/4底乘高，所以要扣掉250嘛，250，扣250，它下来就变成剩下负200。OK， 负200。然后你要注意哦，这边是一次方程式嘛，所以它这个曲线它就是2次的哦，它是2次曲线哦。好，再来呢，你换加到正的面积，这要怎么算？1/2一样，2/4底乘高嘛，1/2乘以20L， 再乘以 L， 所以你这里画上来这个最高值，你就会算出是10L 平方减200。然后再下来一样嘛，这有点对称啊，所以你这负的再扣
20再乘以 L， 所以你一样会跳回来的是负200。好，负200，最后呢，你再加上这个三角形面积，也一样2/4底乘高10乘以5，哦，所以你要再加250，所以就变成正50嘛。然后最后再一个负的，逆时针的50，再负50，所以把它扣回来。哎，没错，你的弯矩图就画完了。好。当你弯矩图画出来，你就可以对应题目一开始跟你讲的那句好像看不懂的那句话，就是说最大正弯矩为最大负弯矩的4倍。所以你的最大正弯矩在哪里？在这里嘛。最大负弯矩呢？在这里嘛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哦。它这个有打错，我看一下。好，这没错，10L 平方减200，我再写比较清楚一点哦。好。好，最后就可以利用那个题目跟我们讲的条件，最大正弯矩为最大负弯矩的4倍嘛，最大正的弯矩，它是最大负弯矩的4倍，这是讲值哦，是那个值哦，所以你看最大正弯矩是10L 的平方扣掉200嘛。它会等于4倍的200哦。算之后，我们知道那个是下面是负200嘛，但是我们现在是讨论是值哦，所以这里带200就好了，不然你如果带负200进去就错了。好，所以这个简单，这边你就可以求出L， 你就按计算机求出你的 L 是10公尺。好，所以第二题结构的部分是10公尺。我觉得这一题是那个整张考卷稍微比较麻烦一点的题目啊。剩下的第一题跟第3题、第4题都属于比较简单的题目。好，我们大概看一下就好了。我们看一下结构。第一题啊，它是一个三角拱，就是静定的结构，所以它用简单的力平衡，就是 summation Fy 等于0 ，summation moment 等于0，还有 summation Fx， 但是这一题没有 x， 所以这一题相对来讲也是比较简单的。好，所以总结普考的这份考卷的题目啊，它的2题的 RC 是简单的，1题结构也是简单的，可能第2题的结构稍微比较麻烦一点。但是不过它也不会花你到很多的时间这样子。好，所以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对于108年土木高普考的那个 RC 的解题。好，以上谢谢。